欢迎收看《全民风车吧》，我是国民女车手海莉。今天呢，出外景，我不是要去评测，不是要去试车，也不用去跑山。今天呢，就想跟大家介绍我的爱 G。我的爱 G 呢，它是一台 Gogoro 2 Plus 黄绿色的，我都叫它小黄。这台小黄呢，我从2017年购入到现在2019年，其实我每天都使用它，所以用到现在，其实发现有一些地方出现一些小问题，像是有些地方生锈，它一些功能其实它没有办法使用的那么完全。再来，从2017年到现在 ，Gogoro 他们家出了好多个改款，好多个新车款，我就想说，我的小黄会不会被时代的潮流淹没？大家觉得它落伍了呢？所以呢，今天要谢谢狗迪啦，他要提供我一些新的配件来改造属于我自己的神车。就我就想说，我在安装的时候啊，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购车的时候的心路历程。其实我买车没有那么顺遂，甚至打客服去投诉说我真的超难过的，想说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我们直接去安装这些东西吧， Go。第一个呢，我就想加装这个越野风的大灯饰罩，看起来是不是很像 adventure 车系的那种感觉？还有人跟我说很像烤肉网，我是觉得真的蛮像的。然后我就是要先把这个菜篮拆掉，然后装这个大灯饰罩。之所以要拆掉这个菜篮呢，因为它其实在我生活中的实用性没那么高，顶多有时候去买饮料先放个安全帽而已。我就先拆菜篮吧。菜篮拆掉了，之前在装菜篮的时候啊，其实有把中间有一个橡胶的垫子拔起来，这个一定要好好保存，以防你有哪一天真的要把菜篮拆掉，这个消失了，这样会有点丑。这个也是我找了超久才找到的。再来就装这个大灯饰罩，然后用的也是它里面附赠的这种六角 L 型扳手。然后装这个大灯饰罩之前，要先把原厂的这两块橡胶拔掉，急拍吧，很难拔，生气，很痛哎。然后它这里，它原本就有两个洞哎，它就是留给你装的啊。好，那我们就对准。在装这个大灯饰罩的时候，想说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第一台车，我的第一台二轮机车其实不是 Gogoro， 是一台三洋的 Mi。好，那时候是我刚考到驾照，然后要来台北上大学，我爸爸送我的礼物。那时候就很开心，我爸爸就挑了一个是他朋友开的机车行，我们就赶快过去看到就下定，还全额付现。我记得那时候大概7万元，全额付现之后就很开心把车牵回家。然后之后我就很开心上网查了一下资料，想说哎多了解一下我的车，结果发现网络上的商城便宜5000元，宅配到府再送5000元好礼，等于我们直接亏了1万元。然后就跟我爸爸说，他就超难过，他难过了大概2天。所以这件事告诉我们什么？就是认识的最贵。真的，很多时候我们要花大钱买，不管是汽机车啊，甚至3C用品，建议大家从多个通路去比价购买，甚至有一些信用卡很多优惠，我觉得省个几千块，甚至几万块都是有可能的。那些钱一定要省，真的，钱很难赚。我先来锁这个。锁好啦！哎，好帅哦！越野风大灯饰罩锁好啦，是不是很想要在上面直接烤肉？接下来我们做下一个，因为很多人都说这一台 Gogoro 2 Plus 就是一台马路上的扫地机器人。当然，原厂他们有做了一些调整，让它不要那种吸那么多灰尘进去。但我觉得预防胜于治疗，我要这一次我还要加装一个猪内挡泥板，去减少说一些沙石跑进我的车体，去耗损我的这台宝贝爱车。先来清洁一下这一片，这是我大概装了至少半年以上的冷却护网，真的很脏哦。我在擦这个冷却护网的时候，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时候我买这台 Gogoro 的心路历程。其实2017年啊，那时候 Gogoro 2 消息刚放出来的时候，我就想说哎，我们家刚好要换车，所以我就有点跟阿嬷推销说哎，阿嬷，我把我的Mi给你，我买新车如何？那阿嬷就是疼孙子嘛，她就说哦好啊，当然好。所以我就顺理成章的就购入这台 Gogoro。然后那时候我就去下定的时候啊，其实
二系列的消息才刚出来，甚至连实车都没有，我就冲动的下定，是不是够冲动？现在想一想，其实不太这样不太好，大家还是要试车。那时候就是冲动的下定，然后就是找了那个一个业务，然后付了定金啊，然后跟他询问说，哎，如果我要学生分期方案，还有我要报废我们家的二行程车，然后申请政府补助这些东西要怎么做？当然我在去订之前我自己有做了一些功课，但是我还是会希望说这个业务可以跟我讲，哎，整个流程怎么顺，到什么时候你要交一些什么文件啊什么的。但是我就是可能运气比较不好，就遇到了一个很忙碌的业务。那时候我就问他东西，然后他就一读不回，真的不太理解。然后那时候我就问他说，那我什么时候要交文件啊，什么什么要大小印啊，什么什么什么的。结果他就跟我说，好，那你先交第一个文件。我说好，那我就赶快跑回去宜兰拿来交给他。他就说，那你还在交什么什么文件？我说好，因为我要跑去宜兰，那你可不可以一次讲完，我一次交？他就说好，那就剩这一个。就我又跑回去宜兰，而且我记超清楚，那天台风夜，我就赶快送过去给他，因为就想说赶快想要获得我的车。结果给他的时候，他又说啊，你还要再交什么什么什么文件？我当场气到快哭了。大家是不是觉得我很情绪化？等一下哦，我先装上去。再来呢，我要装这个猪碗内挡泥板。首先，它有个 logo， 朝外放上去，两个螺丝锁好就好了。小金，你可以帮我扶着吗？我太专心锁螺丝了，忘了跟大家分享刚刚的后续。好，我这边锁。其实刚刚我讲到说，我就是被那个业务有点气到快哭的时候，我当天台风夜，我就去搭捷运要赶快回家，然后我就搭捷运的时候，我就真的气到打客服，想说跟客服说我要换业务，我真的太难过了。然后结果客服打了半个小时才打进去，然后一接通我就直接哭，我就说为什么打这么久？然后台风夜风这样吹，然后雨这样打在脸上，我都分不清是雨水还是泪水，这是真实故事，我真的没有浮夸。哎，锁好了，我们前面的这个小小的改造跟清洁完成。再来呢，就是我要做这个仪表板的犀牛皮保护贴，我要贴上去。因为其实一系列啊，很多车主他们有反映说，他们仪表板会氧化，整个白化，甚至裂掉、皲裂。我想说，哎，预防胜于治疗，这二系列灾情没有那么严重，但我觉得还是就减少，能减少就减少，能避免的避免。来看一下哦。哎，怎么歪歪的？可以，它可以是重复。他们这个有个特性，就是它可以用水来先清洁一下。哎，可以。我刚刚奋斗了一下，发现有个秘诀，就是要让你的仪表板跟这个犀牛皮的保护膜，它都是一个比较湿润的状态，然后就可以很轻易的弄推的去调整成最佳位置。然后再随便找一张比较没有那么重要的卡，来把空气刮出来就好了。哎，我好像贴膜专家哦，耶，跟新的一样哎。其实这个犀牛皮的保护膜啊，它其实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如果你真的不幸刮到，或是真的有痕迹，它太阳一晒，它可以去自动修复那个痕迹，让它变平的，你也看不出来。所以我觉得应该是蛮实用的，但还是希望不要刮到啦。再来可以看到，你看我的后照镜这边都生锈了。狗子雅刚刚也推出后照镜，我也想换，我想把这个换掉哎，真的好丑哦。再来呢，就是身为 GoGo 的车主，你一定要知道的一个功能，就是坐垫自动弹起，噔噔。我这台车呢，它是2017年出产，然后2017年贩售。它其实是配备了有弹性的坐垫，可以回弹的坐垫铰链。但是我有查了一下，从2018年是之后的车款，这个坐垫铰链就不见了，变成这样，长那个图片这样。大家可以回去看一下自己的坐垫是不是长这样。所以如果你的坐垫啊，就是没有这个回弹的功能的时候，强烈建议各位可以去购买一个，噔，这种秦钢丝的坐垫弹簧，透过自己的加装，让你的坐垫有这种弹性的功能，就不会你拿东西拿一拿，然后被坐垫拔头。看了很多人分享这种经历，有时候手上拿太多东西，就仿佛有像汽车一样的电动尾门，那种尊荣感是不是变得档次都提升上来呢？再来，
我觉得 Godzilla 他们有一个很贴心的地方，就是他们在这个弹簧里面呢，它有附赠这种 C 型环扣，很多人在安装的时候啊，就会把这个 C 型环扣用不见，所以 Godzilla 他们有附赠这一个，可以让大家在安装的时候把它装上去，就可以拥有这种尊荣的功能。噔噔，最后呢，我们来安装这个 X 型强化支架小馒头，小精灵，我需要你。来，谢谢小精灵。噔噔，小馒头支架。其实我安装这个支架有两个目的，第一个就是我身为一个拥有机车的女生，我常常在我朋友间啊、同学间都担任司机的角色，所以我想说，哎，我透过这个安装这个支架，让我的朋友们可以更舒适的搭乘我这台小黄。还有第二个，就是我想验证都市传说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个新闻，就是有一个人他好像身高190公分。他就那个，他朋友载他坐后座，然后他朋友等红灯的时候，他想说哦，伸展一下筋骨，站起来，然后朋友就骑走了。你们为什么不笑？我觉得蛮好笑的。好，我们就来安装这个小馒头支架，它其实直接安装在这个后扶手这边就可以了。小精灵，可以帮我吗？锁紧的吧，因为觉得我的这个整个座椅很像贵妃帝王座。来，小静，特别邀请你成为我第一个乘客，请上车。可以跨吗？可以啊，只是我觉得如果脚比较短的人会跨车的话，不要说人家脚比较短，我跨车的话，好，就是身形比较娇小一点的人，因为我跨车我会从后面这样跨，那这个的话会有一点挡到我原本跨的距离。我有看过，我有个比较真的140几公分的朋友，他就是从前坐，然后慢慢这样，对啊，往后推，推到后座，因为一般的机车就算再矮，他还是跨不上去，所以还是要做一些妥协。来，你觉得呢？你觉得那个舒适性？我觉得腰部有被支撑。所以如果是长途的通勤，或是长途要被载送，是这样是有比较舒服的吗？我觉得会。但是我觉得，如果你包包平常背比较低的，可能就要调高一点。还是后背包吗？对，后背包。那你不如把后背包卡在那上面啊，所以你就可以减轻你肩膀的重量。你是没想到，你刚刚是没想到。这样看起来应该会蛮蠢的吧？你觉得我的车从原本的状态变成这样，有加分吗？有啊，因为你原本的车是不太好看。什么叫为什么？因为哪边那个菜篮很不适合你。哦，你不喜欢菜篮。因为你没有在用啊，好，确实，所以你比较喜欢越野风的大灯饰罩，对啊，就感觉比较有个性。好，那小精灵你可以离开，谢谢。耶，好，我们现在就是终于加装了这么多配件，然后把我的车也改造成一个目前我觉得最满意的状态。其实呢，我有听过一句话，有人说，其实不管是四轮和二轮这些交通工具，它终究是一个工具。如果你没有赋予它一些故事，或者你跟它产出一些情感，它就只是一个塑胶。所以呢，今天我讲了那么多，我在买车、购车，甚至骑车的心路历程，跟大家分享，就是希望说大家如果有些共鸣，也给我一些反馈。那如果喜欢这些配件啊，如果认为说这些配件能让你的使用上状况啊能加分，能改善你遇到的问题的话，大家也可以去试试看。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我是海莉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这个影片哦，拜拜。